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有一些问题要解决啊。那么什么问题呢？当我们采用 struct 来这个做这个天山改查的时候有同学可能会发现什么呢？这个当我们发送这个请求参数过去的时候那么struct 得到的是什么？得到的这个中文字符会是什么？会是乱码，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呢，怎么样解决struct 的这个乱码问题呢？那么首先呢，我们先这样做。我们这边在主页里面，我们引入struct 的标签库。然后这里面呢，我们定一个 form 表单，提交到的 action 是我们再建一个 action 我们这个 action 呢，记成是 dispatch action 然后在这里面呢，我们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专门用来处理这个添加动作的。好，我们呢也要通过这个注入这个右边，然后我们在 struct 里面配一下。好，我们呢也定一个封闭用来接收数据的。我们把这个 form 给它建出来。那么这里面呢，接收2个
参数值啊。配置一个 forward， 名称为它。那么路径呢？我们把这个 JSP 建立出来。那么在这里面，我们只是打一句话。那么这个句话呢，这个变量呢是存在这个 request 范围里面去的啊。好，我们呢把这个 form 呢强行转换成我们的 person form。然后调用它的保存方法，保存 person， 从封闭里面取到这个名称。好，那么这就保存了，因为我们把这个病呢交给 Spring 管理。那么确保这个 class 的名称呢跟这个病的名称相同。好，这个配置呢就配置完了。我们在 JSP 里面呢，我们再把我们的 X 啊把它引入进来。这里面呢有一个名称，然后呢有一个提交按钮。我们再做一个隐藏字段。那么这个隐藏字段的名称呢为这个参数的名称。那么它的值呢就是我们所要执行的这个方法。add 方法，
好，现在呢，我们来运行上我们这个应用啊。我们观察一下，我们这边填入了中文之后，保存到数库里面的值是否是乱码。好，这时候我们添加一个中文，中草药，我们点提交，我们看看保存到数库里面的数据是否是乱码。没有打开。对，我的数库怎么样？我的数库关了，刚才做那个二级缓存的时候啊。我们再启动一下我们应用。我们后退一下。好，接下来呢，我们再点添加，或者点提交，添加成功。我们看数库里面是否是乱码，是不是乱码啊？大家看到啊。那么我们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那么当然这个解决方案呢，你们也可以这个做。当然 Spring 呢已经给我们提供了解决方案我们呢就直接使用它的 OK 了啊。Spring 它提供了一个 filter， 会帮我们解决这个问题。那么大家看了啊，这是由 Spring 给我们提供了解决这个乱码问题的啊。那么这个呢就指定你所使用的这个编码，我这里呢使用了什么 UTF-8， 所以我配成 UTF-8。好，我们呢把这个 filter 把它加进去。好，那么大家看到啊，我加完这个 filter 之后，并把它编码设成 UTF-8 之后，我们再观察一下它是否也会出现这乱码问题呢？OK， 我们呢再执行一下，我们再后退。好，我们再添加刚才我的数据啊。
好，现在成功，我们刷新一下数据库，是不是成功了？中草药对不对？那么我们呢可以使用是 Spring 给我们提供的这个类来解决 Struts 的这个乱码问题，但是呢我们还有一些其他问题啊。当我们使用 Struts Spring 和 Hibernate 开发的时候，我们还有一些别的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呢？我们经常在使用 Hibernate 的这个延期属性的时候啊，都会经常遇到一种这样的例外，说这个 session 被关闭了，然后呢导致这个导致获取这个延期属性的时候怎么样出现一个延迟加载例外，对不对？那么我们在开发这个应用的时候，经常会出现这种错误。那么这种错误呢，我们在我们 Web 应用的里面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Spring 给我们提供的一个 filter 来解决这个问题。也就是说，通过这个 filter 呢，我们可以解决session 被关闭导致的这个什么延迟加载例外这个问题啊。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 filter， 这个 filter 呢也是由 Spring 给我们提供的。那么我们只要在我们的 Web 应用里面打开了这个 filter， 那么这时候呢 session 的打开是在什么时候打开的？是在请求到来时候打开，然后呢什么时候才关闭的？在请求结束时候关闭，对不对？它横跨什么？它横跨 servlet 和什么 JSP 啊？所以说呢当我们 JSP 里面是要用到某个延期属性的时候呢这时候的 session 呢，它仍然处于这种打开状态，所以说它不会出现这个延迟加载例外这个问题啊。那么这个呢，在我们实际开发中非常有用非常方便。所以呢，建议大家也使用这个来解决一下这个延迟加载的问题。因为我们这个应用目前还没有定义这个延迟加载这个延期对象之间的延迟所以我们目前做不了这个实验。那么我们加完之后那么这个如果说你的这个实体之间有这个延迟有这个延期获取的这么属性的话，那么就会解决这个问题了。那么好这些呢都是我们采用这个 Spring 加 Struts 加 Hibernate 开发的一些常见的问题呢，在这里呢都给大家提出了这个解决方案了。